在地上给我们的飞机做一个返航标记点，马上我们给它飞高飞远，把遥控器关闭，看它能不能自己找回来。先给我们的飞机解锁，上升它的高度，来直接上升，再给它加点油，增加一下它的一个动力。再把这个水壶放置在飞机的底部，它能飞500米高，能飞12000米远，是大疆的迷你3 Pro。前方的摄像头支持上下调节的镜头，支持竖屏拍摄、横屏拍摄，还搭载了有3项避障，展示了障碍物自动悬停、绕行躲避。来，我们给飞机给它飞高飞远，飞到空中，我们来看一下空中的一个风景，航拍的一个实时图传的画面。来看一下这个实时图传的像素，旋转一圈我们的飞机，来变焦看一下，它的话最大是支持4倍的一个变焦功能。我们来看一下马路上在跑的车子。竖屏拍摄展示，横屏拍摄，来回到我们的1倍变焦。现在我们直接把这个遥控器关闭，来测试一下我们的飞机在关闭遥控器的情况下，能不能返航到我们标记点的位置。我们给它放在地上，不去管它，不去管这个遥控器。来看一下啊，它的话只有249克的重量，别看个头小，功能可不少，带有一键返航、低电量返航、失去信号自动返航，带有大师镜头、一键短片、延时摄影和夜景拍摄的功能，同时支持跟随、环绕、一飞冲天、渐飞渐远，还能拍球形、广角全景、微距飞行、航线飞行、定点飞行。看到没有？我们的飞机返航的速度也比较快，我们话音刚落就已经回到我们头顶的位置，正在降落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在我们全程没有操作遥控器的情况下，飞机自己回来了，用手直接接住。